自己是退休的医生，我是内科的退休医生，我现在都退休了差不多20多年，20多年。那我在退休以后，我在台湾来这20多年，我也没有休息，我常常就在给一些单位啊、一些学校啊、咱们高龄学会啊，就讲健康保健这方面开阔。那所以我自己为了要给更多人讲健康讲座，我也会常常去学习新的东西。我自己在西医的过程里边，我是内科嘛，那我觉得我自己最大的体会就是，有太多的病，我们西医都没办法治疗，基本上有20%以上意思就是有80%左右的病，我们西医都没办法治疗。但是一样的开药，但是呢没办法根治。比如说大家都知道的高血压啦、中风啦，还有一些糖尿病，糖尿病也是你没办法，只有减轻它症状，一直都要开药，但是又没办法根治。还有老年痴呆啊、帕金森氏病啊，很多很多这种病，我们西医都没办法治疗所以我自己一直在想，那这样的病，我们现在都主张另类治疗。什么叫另类治疗？就是西医治不好的病，我们可以给他中药、草药、天然疗法还有饮食疗法，所以我觉得让这个病人活到希望中，我是第一个最主张另类治疗的所以我一直在想，很多很多的病人没办法，西医我没办法根治他，但是我很主张他用中药草药啦、天然疗法。特别是现在干细胞，我觉得这就是最好的另类治疗。因为西医治不好的病嘛，我们就那么好的东西，我们就试试看。但我自己因为这样的观念，所以我对新的东西我很认同它。所以干细胞来了以后，我第一个就给我先生用，因为我先生他跟我不一样。我呢，因为要健康讲座，我自己也常常学习，我很注重我的健康，所以我很少吃药，也很少生病。当然也可能跟遗传基因有关系，因为我的小孩子也是，现在我的女儿都40多岁了，她也是没有看过医生，也从来没有去住过院。我也是这样的，很少去看病。但是我的先生呢，就完全不一样他就是又抽烟又喝酒。又吃大肉大鱼的，所以他身上很多病，高血压、高血压还有冠心病、冠状动脉心脏病，最近就是在2年以前他就中风，中风的时候是左边，早晨起来就发现他左边瘫痪，也不能走，左边整个都瘫痪，还好因为那个时候他在吃个大西地诺里的欧米伽369，所以他呢就当时到医院里以后，很快就是中风，这手不能动，他的血管堵到了右边嘛，那个血栓很快就跑掉了，那以后就正常了。可是他好了以后，一直一个后遗症就是没办法很好的走路，他左边的脚就是常常没有力气，所以我们出门都坐计程车，要去上海去哪里，我们都一定是坐轮椅，上飞机下飞机都有人坐轮椅。但是他另外还有一个病就是老年痴呆，所以你看这慢性病里边他就得了2个西医都治不好的病他老年痴呆就是严重到，当然不是最严重的，但是他只能够去买报纸那条路他会走，其他的路如果一走他就会找不到回来。所以现在政府也发了一个手环给他，手环给他，就是他找不到路的时候，他手上有号码就会帮助他，就严重到这种程度。那这2样病都真的吃西药没办法，所以自从知道了干细胞以后，我就第一个让他用。他是一天最初就是早上2颗，晚上2颗，那我自己也用，那我用的少一些，吃1颗早上1颗，晚上1颗。那用了以后，我觉得我先生第一个就出现他的症状就是走路，他的脚没有力量，走不到很远，但是他现在是完全会走路，
这是逐渐的。我前几天我们要去机场，去那个我们从蛇口深圳那样去打飞机的嘛，就是因为时间没有算好，结果快看到时间哈，我们是半个钟头一定要去切音就完毕了，真差几分钟我们就上不到飞机了。他也跟我们一样的拉到箱子一直跑，一个人也是拉着箱子一直跑，因为赶不上嘛，生怕赶不上飞机嘛。以前是不可能的，一直都要坐轮椅。那现在今天是因为我从段老师那边过来，我没办法回去接他，他要他自己打车来，现在还是不敢，怕他找不到回去，找不到这个地方，他记不到。那他是现在恢复得很好，走路就不但走路还会跑步了。你们下个礼拜我会带他过来让大家看看。所以我自己的体会到就是说，今天能够像这样得到健康，这很感谢这个干细胞。我也会更用，这次我在深圳跟很多人讲，他们都是很认同的很认同。但是因为他们要求的就是要很快的拿到，如果那边我收了钱再在这边来买，现在跟他不能准时带过去也是有困难，所以我想以后这些问题都会解决的。再一个我自己，大家都看到，你们猜我多少岁？60岁。60。我差1年多就80岁了。对，不是说年纪，起码我的年龄，给我真正的年龄少了5岁以上嘛，对不对？差不多，对不对？我是23年生1934年，是不是？还2年我就80岁了。看不出来看不出来。看不出来啊，谢谢。看起来差不多60岁。也没有那么年轻吧，但是我就精神很充沛，因为我也饮食各方面都很注意，所以我真正很少生病。所以这样的话，有时候我们来讲这些见证，也是效果比较好的。所以我觉得很感谢干细胞，让我们大家身体健康，让我们有一个更好的让大家得了些慢性病，希望在用干细胞以后，能够让我们都得到改变。谢谢大家。